眉清目秀，眉目传情，许多美好的词语都表达在眼睛上。眼睛是能够传递情感的器官，一双好看明亮的眼睛让整个人的气质飞升，给人留下深刻的印象。眼睛如此重要，你了解过它吗？眼睛是人体最重要的视觉器官，能够接受外部的光线刺激，将光冲动传导到大脑中枢，引起视觉，这样我们就能够看到多姿多彩的世界了。眼睛结构精密，功能复杂，又敏感脆弱，需要保护。眼睛前面晶莹剔透的薄膜是角膜，相当于照相机的镜头。我们有些人散光就是因为这个镜头出现了毛病，因为角膜在最表面最易受到外伤感染。眼睛中间有个透明的晶体叫晶状体，晶状体最怕疲劳，尤其是长期固定事物，会使晶体僵化，变成近视或远视，所以要经常变换眼睛的视野，延缓晶体调节机制僵化。紫外线也能够让晶体老化浑浊，过早发生白内障，所以强光下戴一副墨镜遮蔽紫外线是好的选择。此外，给晶状体提供所需要的营养也非常重要。眼睛内部有一条运行着防水的河流，它的源泉来自睫状体，进入后房，越过瞳孔到达前房，最后汇入巩膜表面的睫状前静脉，再回流到血循环。防水循环最怕阻塞，一旦发生阻塞，眼压增高，患上青光眼的风险就会增加，所以要注意劳逸结合，避免长期低头工作。眼睛最里边是视网膜，是感光的地方，它就是照相机的底片。视网膜有五怕，一怕营养不良，它最需要的是叶黄素、维生素 A 等营养素；二怕糖尿病；三怕动脉硬化、高血压；四怕屈光不正。如果是高度近视，得不到矫正，最易造成视网膜脱落。近视超过600度的，每年都应该到眼科检查眼底。五怕颅内压增高，颅内压增高就会阻碍眼静脉的回流，出现视乳头水肿，损害视神经，导致失明。眼睛是心灵的窗口，拥有明亮的眼睛才能看到更美的自己，更好的世界。你有没有好好的守护心灵的窗口呢？做一个小调查，你是否有以下这些行为：一、躺着看书；二、习惯性的揉眼；三、戴着隐形眼镜睡觉、游泳或每天佩戴超过8小时；四、长时间近距离用眼；五、晴天出门从来不戴太阳镜；六、睡前关灯躺着看手机；七、边走路边玩手机；八、吸烟；九、眼妆卸得不彻底；十、乱用眼药水。以上这些行为你占了几条呢？很惭愧，我中了5条。很不好意思，大概有7条。有6条吧。其实啊，这些都是不健康的用眼行为，久而久之眼睛就会处于亚健康的状态。你是否偶尔会有这种感觉？眼睛酸胀，包括眼球痛、眼眶痛或眼周痛等，或是眼睛有异物感，不停地想眨眼睛，觉得眼睛又干又涩，又或者是出现视物变形或变色，看东西有漂浮物或黑影、重影，甚至视力下降，看不清东西等等。这些啊，都是信号，在提醒你眼睛已经受到伤害了。各位亲爱的伙伴，你又知道生活当中该如何保护你的眼睛吗？我给我的手机贴上了防蓝光膜，平时会滴眼药水，还有多去看看远处的风景，还有绿色的植物。玩手机的时候尽量远离一点。今天小北就教大家几个方法。第一步，当然就是要降低使用手机、电脑、电子屏幕的使用时间。如果非要使用的情况，那也要在充足的光源下使用，并保持适当的阅读距离，千万不要摸黑滑手机，同时尽量把手机的屏幕灯光调低，降低强烈蓝光带来的伤害。此外，使用一段时间后，记得要让眼睛充分休息，通常1个小时就需要休息10分钟。
在休息时可以眺望远处，观赏绿色植物，或做一些眼保健操，有利于眼部肌肉的放松。另外，电子屏幕发出的光线中都含有大量的短波蓝光，容易对人眼视网膜造成伤害。市面上的蓝光眼镜、蓝光阻隔的保护膜能够起到一定程度的阻隔作用，但是防蓝光镜片会产生色差，建议在专业的地方进行选配。同时建议定期做视力检查，中小学生、青少年每半年做一次，成年人、老年人每年做一次，通过检查及时了解眼睛的健康状况，才能更好的保护眼部健康。除了行为上的积极调整，饮食上也是可以多多摄取眼睛需要的营养素。那么哪些营养素能够决定出好视力呢？我听说过叶黄素是对眼睛是比较有好处的，所以我平时也会经常吃。我知道的有维生素 B 还有维生素 C， 然后我知道多吃胡萝卜好像对眼睛挺好的。眼睛需要的营养物质主要有以下几种：花青素，保护眼睛免受自由基的伤害。研究证明，花青素能够强化微血管弹性，活化并加速视紫质的再生，促进视觉敏感度，提高眼睛在暗处的辨识能力。常见富含花青素的食物常常都是一些偏紫色、黑色的水果，比如蓝莓、黑枸杞、桑葚等。另外，叶黄素和玉米黄脂对眼睛特别重要，叶黄素被称为蓝光过滤器，玉米黄脂被称为视网膜的保护罩。叶黄素及玉米黄脂聚集在视网膜的黄斑部，故又称为黄斑色素，它们是属于类胡萝卜素的成员。在平时的黄色、深绿色的蔬菜，如菠菜、胡萝卜、枸杞等都含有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黄斑色素密度逐渐降低，由于黄斑色素无法在人体内合成，因而必须通过外部摄取进行补充，以维持整体黄斑色素的密度。叶黄素、玉米黄脂还有一个特殊的功能，它们是能够吸收蓝光和紫外线的营养素，因此对于长期使用电子产品的现代人而言，补充叶黄素和玉米黄脂至关重要。对眼睛有益的营养素还有胡萝卜素，贝塔胡萝卜素能在人体内转化成维生素 A， 严重缺乏维生素 A 就会引起夜盲症、白内障等眼疾。有益眼睛健康的营养素还有 DHA， 可以让视觉更加敏锐，同时增加视力清晰度。还有锌，体内如果缺乏锌的话，就会引起黄斑部的病变，导致视力的下降。维生素 E 同样重要，能够延缓眼睛的衰老。维生素 C 也很重要，能够延缓晶体老化，增加眼睛内细小血管的韧性。当然还有维生素 B， 体内缺乏 B 族维生素就会出现眼睛怕光、流泪、布满血丝、视力模糊等情况。千万不要忘记的还有虾青素，它能够非常好的帮助我们清除自由基对于眼睛的伤害，同时帮助我们缓解眼疲劳。我们的眼睛所需要的营养物质往往很难得到，而我们的身体有时会随着年龄的增长而失去合成它们的能力。因此，除了多食用富含这些营养素的食物外，选择好的护眼产品很重要。爱多美虾青素叶黄素软胶囊，每天一粒，舒适好精彩。它含有叶黄素、玉米黄脂、虾青素三种复合成分，呵护眼睛的健康，还含有眼睛适应黑暗环境的维生素 A， 以及有助于维生素 A 代谢和发挥作用的锌元素。它又含有决明子、红橙、枸杞、葡萄籽油、琉璃聚籽油、透明质酸等六种辅助成分，呵护我们眼睛的健康。决明子有助于改善眼部疲劳和干涩，红橙、枸杞、葡萄籽油当中含有丰富的抗自由基的物质。琉璃聚籽油有助于改善眼部微循环，而透明质酸给我们的眼睛带来水润舒适的感觉。更加特别的是，我们采用的是以木薯粉为原料的植物软胶囊，素食者也可以安心的食用。
虾青素、叶黄素、软胶囊，颗粒小，有效成分含量高，可谓是小身材大能量，妥妥的护眼小卫士。它的主要成分叶黄素、虾青素的来源好，含量高。叶黄素是从万寿菊当中萃取的，而虾青素则来源于雨生红球藻，都是公认的理想来源。中国居民膳食营养素参考摄入量中指出，中国成人每日摄入叶黄素建议为10毫克，而每一粒的虾青素叶黄素软胶囊当中含有叶黄素 18.18 毫克，虾青素4毫克，能够更好地呵护明亮的双眸。当然，在食用虾青素叶黄素软胶囊的时候，小北提醒大家，如果你是特殊体质、过敏体质的人群，请一定要认真确认好原料，再决定是否食用。婴幼儿、儿童、孕妇和哺乳期的女性，我们就不建议食用了，因为我们是针对于成人设置的配方。另外呢，千万不要过量食用，可能会出现皮肤暂时性的变黄，妨碍贝塔胡萝卜素吸收等情况。因为叶黄素和虾青素都是脂溶性的，小北建议你在随餐或餐后食用。爱多美虾青素叶黄素软胶囊是每一位家人的贴心护眼卫士。